一般人找老婆可能就觉得长得漂亮，外形还行，这个就可以了。但是其实这种是最基础比较浅的。但如果你拥有了一定的财富，或是你自己创业或经历了一些事情，拿到了一定的结果，你去找对象的时候，你就会为什么说门当户对？他考虑的点，高手他找对象会关注女生的家庭背景，就是背景带来什么，就是你父母是做什么行业的，拥有什么社会资源，对吧？资源加持是很重要的。第二个点是女生自身的修养，因为比如说很多人会关注品味，品味是什么？你知道，品味是要用钱堆出来的，是要用家境去堆出来的。你学钢琴、学小提琴，这需要花多少钱？所以一个是品味的本身，一个是自身修养，第二是家庭背景啊。家庭背景里面，比如说做生意的就很喜欢找当官的，那里面他会有资源加持，互相成就。然后那顶级高手他找老婆或者找对象，就他很在乎灵魂伴侣，就是灵魂伴侣的有一个很重要的点是什么？就是我们有一个在一起能有更高的一个目标，你能放大我的这个升维欲望，然后能让我不断的去向上去努力，就是你能放大我的心灵寄托，就是我跟你在一起，我感觉我有心灵寄托，我觉得我做什么事情，早上凌晨4、5点起来我就开始忙，晚上10点我回家，我觉得特别有价值。就是你没有发现吗？一个人如果能给你巨大的心灵寄托，可能他家境没有那么好，或长得没那么好看，那你觉得很有意义和价值，所以他背后的鼓励价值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我们现在的情侣和年轻人缺乏了一种点，就是对于彼此的那种欣赏和认可。欣赏和认可给到了，你会觉得很有动力，所以我觉得这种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所以我看到很多，特别是在福建、广东的这种夫妻个体户，或者是在温州的夫妻一起做生意的，就是要么一个业务能力很强，要么第二个能给到心灵寄托，能互相帮忙，一个能管团队，一个能管业务，是最高级的一种。最高级的，但其实我听下来感觉这个最高级的反而好像更平凡。对，会更平凡，更接近地气。比如像我母亲，我妈妈其实学历不是特别高，但我爸爸业务能力非常强。那我觉得我妈妈能跟爸爸这么多年感情特别好，就是我母亲给了我父亲巨大的心灵寄托，就是让我爸爸觉得做什么事情特别有价值、有意义、有拼搏的精神，会觉得我为了他很有意义。那你认为现在这个社会上面这3种，你觉得哪种是比较多的？我觉得大部分人第一种会比较多，就是说只看长相，那这种是属于谈恋爱的阶段，但到了结婚全变了，结婚到领证那一刻，大家就变成第二种，会去看背景、资源加持，会去对比，如果资源加持发现不合适，最后很多人是不愿意结婚的。就是大部分有钱人或者是说有一定能力的人，他最后的结婚的目的是什么？你要理解，第一就是繁衍优秀的基因，我们彼此在一起可以抗风险性更高，基因能传承下去。第二个我觉得就是财富的有序传承，就是我们的财富怎么能传承下去，他们会考虑跟这个女的结婚稳不稳，就是如果让不稳的话，可能很多人不会结婚。你看勤奋，你看王思聪，很多顶级富豪2代他是不婚主义，他是不结婚的，成本很大，对吧？对，他是不会结婚，但是不影响他生小孩。那就像你说的这个地级选手选这个长相身材啊，他未来就是说他哪怕结婚了，他未来就会一定很失败吗？这个婚姻也不一定吧。我觉得如果你只看外形和身材的话，那我为什么要结婚？那我可以不结婚啊。就是你没发现吗？当然我指的是有钱的老板啊，就是有钱人他对于美女他只租赁不持有，就是可以拿钱给你花，但是我可能不会跟你精神共鸣，甚至不会跟你去结婚。那普通人的话，美女的话，我觉得你去结婚你也把持不住啊。把持不住。对，因为很多时候美女她本身面临的诱惑就会很多，那么市场上她也会有很多男生主动去吸引她。那如果你自身没有很强的能力，你的稳定性其实对于这个美女来说本身也不太稳啊，所以你去选婚姻的时候也是要考虑，也是要慎重的。